印州。好看，个人兼顾很多，不是排骨的问题。2026的手账，昨天去逛无印的时候，意外发现它在无印州，就购入了还蛮想要买的东西。第一个就是这个无印的睡衣，睡衣我买过 Uniqlo GU， 这次是第一次买无印，想说试试看，如果好的话，到时候再来分享。再来呢，这是慕斯的按压瓶，家里蛮需要的东西，就一起买。接着是刷背的，之前无印影片有介绍到我买搓澡巾，用下来我真的觉得很喜欢，我想说还是再买一个这个试试看，一样用的好再分享。接着是已经想买非常久，在等打折的时候买的无印的香氛机，搭配了2个精油。昨天我还挂了拉拉后，买了这个暴力擦一下。它就是一个沙漏，这个其实是室友想买，我跟室友的个性差蛮多的。他是那种一有时间压力就会超级搞笑的人，我是那种一有时间压力就会做的乱七八糟的人。那时候他说想买的时候，我一看也觉得他做的很有质感，所以就决定买了。我等一下要去朋友新开的美甲店做指甲。做了一个圣诞款式的美甲，真的很漂亮。就我比较喜欢自然一点的款式，所以他就帮我底部做这种透透的，这样子长出来的时候，整个衔接起来就会很自然。嗨，现在是12月了，这支 Vlog 我想要拍摄12月的一些活动，刚好也记录2025最后一个月份。这个月也会是室友要去牵车的月份，但是那一天行程应该会很满，所以我会另外录一支。然后今天的计划是我有买圣诞树，等一下要来装。然后晚上要去吃三井新开的享食天堂。下面这个应该要买360度的，也不用360度吧？它这个做一半应该是因为你另外一半墙壁。对啊，可是现在绑就有一点小卡。吊饰几乎都是后来买的，只有这个小颗的银饰是原本附的。圣诞树是宜得利，下面这个一片雪的感觉也是宜得利买的，我觉得蛮好看的。然后90公分。其实有点小，但放在我们家这个位置还蛮够的。等一下晚上还去买电池，再逛逛看有没有什么适合的小吊饰。你觉得最好吃是什么？奶子牛啊，可是我觉得那个虾也不错。对，那虾。我要那2个鸭卷跟之前我们在板桥店吃，觉得不太一样，味道感觉有差。满分10分里面应该7分吧，及格以上。等一下去买圣诞老人。买这只啊，买这只。这太大了，我们的树撑不起来。有没有其他？这台子是不是太高？你看得到里面吗？我看不到啊，我在忙事哦。我帮你看。小树制造所这款吊饰、缎带及分串。其实我有点想买它，放在最上面。最上面贝塔莫斯。贝塔吗？还要再买什么小红花？回家了，刚刚去 Hola 买了这2个，来做最后的点缀。然后打这个蝴蝶结。蝴蝶结，圣诞老人，来开灯，好
好看哦。今天是冬至，现在我想要去煮个汤圆，当做下午的点心。走。昨天就是吃饱饭，然后我们就在附近逛，看到了一家文具店，里面卖了很多圣诞节的蜡烛，看到就很心动，就买了。其实我只是要买一组而已。在看蜡烛的时候，不小心手挥到破了一个蜡烛，反正我也把它买下来了。超级可爱的，这是香薰，这个里面也是一个蜡烛，这个也是蜡烛，然后这个是我摔碎的，它其实是在上面有鹿角。等一下要去博朗咖啡的旗舰店，下午想去附近逛一逛。如果有时间的话，应该会再去一趟 IKEA， 因为我们家的床架之前有分享过嘛，有就是叽叽叫的声音。那时候分享之后，就有人留言说可以买另外一个版本的排骨架嘛，想说去看看。Coming home for Christmas, it's been far too long. The sparrows are singing the Yuletide song. Leaves are falling, it's that time of year. Christmas season's drawing near. Oh, the carols we will sing as the children's voices ring. The winter snowflakes blanket everything. In a one-horse open sleigh, we'll be laughing all the way. And that's why I can't wait for Christmas Day. Coming home, home. 看完展了，今天去博朗咖啡，它好多人哦，不过还有3层楼高。我们在那边吃完早午餐，又坐了1下时才去看21.5的展览。现在要去 IKEA。原本是这个，然后这阵的兼顾很多哎。现在看觉得这一个床架比较好看，后悔。我们载了一个超长的排骨架，然后呢，竟然放得下，这样有嘟到你吗？就差不多啊，斜着放刚刚好。后面空间真大。刚到家了，今天去看21.5的展，能够看到别人的手账，还蛮满足的。顺便分享我2026的手账，这个是日历，跟今年使用一样。然后这个日历我已经买了第4年了。然后这是我2026的手账，是21.5，然后想跟大家分享会选21.5的原因。我所有管理类的东西都转为电子化 ，Notion 加 Google 日历。那手账对我的意义就是随笔或者是计划的工具。我会觉得买一个设计品很像艺术装帧，所以我会希望它在很多细节上是漂亮的。总之，我今年就是选了21.5。但是有一个小小难过的地方是，我今天看到它的实体，我是买浅色的，我觉得深色的比较好看。然后我们等一下要去装排骨架，然后觉得很酷，没想到会得到建议。最后其实有2个建议，一个是说换架子，另外一个是加垫子。但是我们去的时候说想要买软垫。那个师傅是说一次是买1卷，但我们用不完，那卷很大，所以我们就想说，那还是去买直接的1组排骨架好了。那我们大家来换，感觉
该是个大工程，要先一个一个把它敲起来。哇，这样好像是比较快，对啊，比较省力啊。我们决定来分工，他拆那个，然后我先把这个煮一煮。第一个装上去是这样，它感觉怪怪的。对。反正我们要去装第二个。睡再说。对，今天得睡觉，我是拆掉的。可是为什么没有那个很好看？还是有声音。可是下面拆的那层感觉掀不了啊，这在云上。这很不合理啊！你不觉得很高吗？然后呢，不是排骨的问题了，我是这张床的问题了。失败。我们做都做了。对。拆开来，客服就跟我说，我们这边就先安排帮师傅帮你们过去检测一下的问题。但我暂停一下，我们昨天重装，发现我们的意义应该不是排骨架，因为我们整个排骨架拆下来，再压一下那个床架，还是有它的声音，所以就发现其实我们的问题不是排骨架，是那张掀床。那个真的是你要把排骨架一个一个拆起来，再去检测，所以它真的排除是排骨架的问题。那我直接先帮你约师傅过去看看是什么问题。如果不是你们的问题，就不收钱；如果是你们的问题，再补收这600。我们现在是 IKEA 系的学员，有人遇过这种问题吗？也没有人像我们这么实践。我请。哦，你好可怕！修好了，所以最后问题发现是这个。他说铁会有公差，对不对？他说正常来说那边应该会有一个空隙，但是我们这一组就比较紧，所以它铁就磨到铁。反正他意思就是说不是这个就是这个，都是下面。然后他刚刚就垫的那一块羊毛粘下去之后就没有声音。等一下要把排骨架拆掉，去问问看能不能退。他是说可以退了。我等下再看他剪裁。对啊。OK， 那赶快弄一弄吧。我们刚刚把新买的那个排骨架都拆好了，现在在后面，然后我们要去 IKEA 一趟，把它退掉，希望可以退成功。退货成功，要去吃饭。正常来说，退货好像是会退到会员的点数里面，不会是退现金。但是因为我们要请师傅来看，整个检查下来应该是床的问题，所以他就直接退刷给我们。还要说什么吗？就是说产品会有公差啦。所以是公差造成的声音，他装了一个羊毛毡上去之后，声音就没有了嘛，所以他也没有再跟我们另外收钱，就这样。以后不要自己弄。好累哦。我们真的是做了超多事了，总之终于搞定了。